大家好，我是沙圈记者雷球。香港奇观这个节目呢，会带大家去看看香港很多不同领域的奇景，等大家知道原来香港还有很多 amazing 的东西去等大家去发掘。香港作为盛世之都，曾经每日都有很多不同的 party 和展览进行，盛事就不妨做多一些。其实香港每个星期都会进行两次的大型集体奔丧，而很多香港人都会共襄善举和共赴黄泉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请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多多支持支持。两个大型集体奔丧地点分别就是沙田和跑马地。各路英雄亦好有心，一早就准备好晒，甚至是提早到场。每一个英雄都带着无比的信心和坚毅不屈的精神，去迎接仿佛是剧本一样的命运。现场的每一位都希望自己是天选之人。奔丧有既定的流程，跑马地通常就好像破笛咁款，载歌载舞，亦有很多精美的小食和酒精，气氛就乐也融融。沙田就相反，气氛就死气沉沉一啲。出席的英雄咧，都系啲不拘小节同性情中人嚟嘅。每场仪式大概30至40分钟就会进行一场。如果系晚间进行咧，就8至9场；而喺日间进行咧，就10至11场。每一场嘅法事都有唔同嘅持份者，亦有唔同国籍嘅道士同牛头马面去参与。香港有好几位出名的道士，有姓潘的、姓布的、姓田、姓何的，他们拥有不少的信徒支持，亦有很多对他们恨之入骨的受害者，组织了一个苦主大联盟，每个星期都想煎他的皮、拆他的骨、饮他的血。每一场仪式是带着一份不是你死就是我亡的精神，为上星期的自己讨回公道。佛曰：大悲无泪，大悟无言，大智不语，大喜无声。就正正形容紧两个大型奔丧事件，总会有人笑到最后，但永远嗰一位唔会系你。当每场响起完场嘅广播，由跑马地离开嘅人龙，由沙田离开嘅火车，每一次都笼盖住失望和绝望的气氛。每一个英雄都不想讲嘢，基本上都是默哀的状态。每个角落会有群众集体助就某几位道士外，他们当时那刻好像跌入18层地狱，和自己的亲人分离，伤心的程度不能用纸笔形容。神奇的是，一到下个星期三或者礼拜六日，一切又会回到最初，好像没事发生过一样。佛家中的轮回原来是真实存在。佛曰：众生由其不达一真法界，只认识一切法之相，会有分别执着之病。希望各位奔丧英雄们早日参透，脱离轮回。 But 如果想参观如此盛况，就准时每个星期到达沙田和跑马地马场了。嗱，赶唔切开场咧，都留到尾睇完场啦。Bravo, bravo！ 如果想睇其他直接劲爆内容，请到 Patreon 支持我哋。嚟紧呢个节目会为大家去唔同嘅香港奇观，去发掘香港有趣又少为人知一面嘅。嗱，请订阅我哋 YouTube 频道啊！我系沙圈记者雷球，我哋下条片见，拜拜。